大公報社評，告別了2020年，揮一揮衣袖，不帶走一絲眷念。過去的一年，香港好不容易走出黑暴陰霾，世紀疫情又不期而至，至今仍然在疫情第四波中掙扎。毫無疑問，抗疫、振興經濟、維護國家安全和社會安寧，成為未來一年香港必須做好的三件大事。星島日報社論，過去一年最驚心動魄的事件，莫過於新冠疫情在全球大爆發。為了阻止下一場瘟疫爆發，全球必須檢討今次對抗新冠病毒失敗的原因，尤其是西方價值管治模式未能有效應對疫情危機的問題。香港去年同樣飽受疫情折騰，第一是政府偏向西方模式，沒有效法內地成功策略。新一年抗疫將面臨十字路口，政府必須深切反思。信報社評，過去四年特朗普的對華政策有目共睹，其次鮮明圍堵中國。拜登選後甚少具體展述對華方針，是由於不在其位不便發言，還是仍然是琢磨緊，外界無從得知。但共和黨和民主黨對中國的政策已經形成共識，拜登即使決心轉軌，要說服國會和民眾並不容易。如果有意修補裂痕，雙方必須克制，付出時間，多傾少砌，逐步拾回破碎的互信，其他就好辦。